台南意式料理炙烧烟熏鲑鱼，好啊！太卡好，我是梅森。今天要分享的是位于台南永康区大桥国中旁的初木意面坊，这家店是台南的新店哦，但是里头的主厨可是经营过许多意式餐厅，想必味道一定是不简单。大火将酱汁收到浓稠，光看就流口水了。再用夹子将面条卷卷卷卷卷卷，实在好厉害啊，看着超级疗愈的。再来就是让我们都很惊艳的炙烧焦糖烟熏鲑鱼，炙烧焦糖的甜味搭配烟熏鲑鱼特有的香气，真的是超级好朋友哎！再吃上一口奶香浓郁顺口的炖饭，这一餐实在太满足了。大家来到初木，可以边搭配饮料浓汤，一起享受意大利面和炖饭哦。这里的环境很干净整洁，下午还可以边欣赏小朋友放学边吃意大利面呢，实在太幸福了吧！拜拜。